表着我国现今拥有了尖端武器以及坚不可破的国防。中古世纪作战时，将部队排列成方阵，以坚固的敌机队形向前推进，就像一把攻城略地的武器，准备猛烈冲击敌人的队伍。表演开始，右转我走，第右转。
表演完毕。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，谢谢海军官校鼓号乐队所带来的精彩表演。现在开放5分钟时间，欢迎来宾与鼓号乐队表演人员合影留念。在拍照的同时，请勿触碰表演人员的乐器，谢谢您的配合。